我要感谢你，因为我受造奇妙通行，你的所做奇妙，这是我的心亲知的。我伫暗中受造，伫地的真底受联络。迄时我的形体无隐瞒伫你，我未成形的体质，你的目睭已经看见。所定着的日，也未有一日，拢记伫你的册。上帝啊，你的意思对伫我到遮宝贝，遐的数也到遮多。咱三个来献开咱的圣诗，来学乐咱的上帝，来献起圣诗210首，圣诗210首，哪路在直直行？圣诗210首，哪路在直直行？喙焦爱啉溪水，我心羡慕爱到上帝所在迄位。咱三个起立来吟全首。咱犹原徛伫用书读圣经，做咱信仰的告白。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伫圣神投胎，伫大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彼拉多人来受苦，顶世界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伫上中国活，上天。那坐全能父上帝的大名，伊要伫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大家来启用，来掀开圣诗后壁面的启用文第19篇。圣诗后壁面启用文第19篇1033面。启用文第19篇，咱三个来启用。万军的统帅上主啊！爱我恋慕上帝的殿院，到要昏去。三个来。万军的统帅上主，我的王，我的上帝啊！七只伫你的祭坛边做守，为着家己找着阿囝的手，徛起伫你殿院的人真有福气，对你得着快乐的人真有福气。因经过大树山谷，拢变做泉源。因哪行哪有力。万军的统帅上主啊，求你听我的祈祷，
保护阮的上帝啊，求你眷顾，求你赐福互你所设立的王，伫你的殿院点一日，较赢伫别位点一星。我宁可伫我上帝的厝过门，嘛毋愿点地下。三个来，因为主上帝是日头，是盾牌，伊互咱恩惠甲光荣。三个来，万军的统帅上主啊，辛苦你的人真有福气。愿上帝通过伊的话来祝福伫咱三个来祈祷。早伫地，现在伫地，永远也永远伫地的上帝。听阮的主，你的公义甲真理确实。你的慈爱甲信实永远袂变。我们要感谢你，因为你的确实甲永远会存在，互阮通来倚靠你。确实，无论经过怎样的风雨，你的确要保守阮游园安稳徛在。这个礼拜，阮的牧师娘、侍奉长老全家。玉卿长老夫妇、智力的伤，甲咱的小朋友佑进，拢确诊。求你施恩保守，因拢平安来度过，减轻因的病痛，也互伊的家属拢平安来度过这段的时间。阮也请主你来保守遐个第一线防疫的人员。互因有充足的体力甲精神来持守因的手所做的工，并且祝福临到伫因的厝甲因厝内的人，互因拢通丰盛。也求主你保守台湾甲徛起伫其中的人，互阮伫面对这新一波的疫情，大家有缘通持守防疫的习惯。互阮有智慧，同齐面对，同齐来度过这个时间。主啊，求主你也来看顾全世界，互全世界拢通因为疫情、因为气候的变化、因为人的所做所带来的伤害，搁一摆来反省家己，谦卑。伫你的面前，求你照你互阮受苦的日，甲阮患难的年，互阮喜乐。是啊，主，阮要感谢你，因为你袂捌提示过阮的祈祷甲祈求，用你关伫阮的智慧，甲充满生命的意涵，互阮伫其中通来学习怎样成就主你的奇妙。主啊，求你互阮，毋通因为社会的活动、科技的发展，以及世界的潮流，就来扭曲阮原生对生命转变的追求。主啊，求你互阮通来认捌家己真实的需要，毋是遐个过头的享受，嘛毋是遐个浮华的官位甲名声。更加毋是短暂的款式。主啊，求你互阮，无过麻痹，无过袂记哩。家己少年时，捌有过对家己存在意义的追问，甲所找找的答案，互阮通来明白耶稣基督牺牲生命的救赎。主啊，求你激励阮，期待。阮的生命通来圆满，互阮伫追求，互阮来追求生命的改变，举起逐项的十字架来跟对主你的脚步，互别人也会通因为阮生命的转变来得到转变，互阮拢通来成做别人的祝福。主啊！求主你
照你的丰盛的荣耀，甲你的神，互阮心内的大快乐得到刚强。主啊，求你的神开阮的目睭，启示阮的智慧，互阮拢通来看到因带伫教会头前的分条甲火条。主啊，阮愿意听读你的话语，每日思想，互阮都无惊吓，刚强壮胆，甲主相同行，尽心尽意伫主的听来服侍，诚实讲实话，彼此三夫妻三造就。为着你的名，阮无要看轻家己的恩赐，伫要所做的事工中，尽阮一个人每一个人的快乐。主啊，当也是开学的时间，求主你特别来看顾阮遮的少年人，安静因的心，互因通对敬畏你来开始学习智慧。对今仔日也未到遮来敬拜你的人，也求主你保守因的心思意念，凡事拢通行通。最后，阮也将今仔日的聚会交到伫圣神的运行中，求主你保守阮逐人，互阮伫真理的内面，定的确明了你的心意，确实中真实来认捌你。互阮同齐祈祷，讲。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就像伫天里。愿的日子降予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过负阮的人，无得作阮就得去，就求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这时要请圣歌哩来赞美，你要赞美的歌是主，愿感谢你。
是啊，主，阮感谢你，因为你，互阮无论拄到什么款的风雨甲境遇，拢互阮通安稳徛在。咱三甲来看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新约福音书约翰福音第4章，新约约翰福音第4章，咱要伫第4节读到26节。第4章第4节，听我来读。就对撒玛利亚经过，对安尼到撒玛利亚一个城，名叫苏加，郡雅各互伊的囝约瑟的地，伫遐有雅各的水井。耶稣行路先，就安尼坐伫井边。迄时约略日中昼，有一个撒玛利亚的妇人来抢水。耶稣甲伊讲：“请互我啉。”因为伊的学生已经入城去买面通来食。撒玛利亚的妇人甲伊讲：“你是犹太人，怎样对我撒玛利亚的妇人讨水啉啊？”是犹太人甲撒玛利亚人无往来。耶稣伊讲：“即使你捌上帝的文书，甲对你讲，互我啉的是治水，你的确求伊。”伊就用活水互你。妇人讲：“主啊，你无抢水的器具，井阁深，对倒落有迄个活水啊？阮祖雅各留即个井互阮，伊家己甲囝儿甲前生拢啉即个井的水，你嫌比伊较大吗？”耶稣应伊讲：“啉即个水的。”拢要搁喙焦，独独见若啉我所予伊的水，就永远袂喙焦，因为我所予伊的水，要伫伊的内面成做水泉，直直冲起来到永远活。妇人对伊讲：“主啊，用即个水互我袂喙焦，也免来遮远远像。”耶稣甲伊讲：“去叫你的丈夫才过来。”妇人应伊讲：“我无丈夫。”耶稣甲伊讲：“你讲无丈夫是对，因为你捌有5个丈夫，但所有的毋是你的丈夫。你的话真正对。”妇人甲伊讲：“主啊，我看你是先知，阮祖捌伫即个山敬拜。若是恁讲敬拜的所在，应该伫耶路撒冷。”耶稣甲伊讲：“妇人啊，着信我，时要到啊！恁敬拜爸也无伫即个山，也无伫耶路撒冷。恁敬拜恁所毋知的，阮敬拜所知的。因为拯救是对犹太人出，若是时要到，现今就是。真实敬拜的，要用神甲真实敬拜爸。因为爸是疼即号人敬拜伊，爸是爱即号人敬拜伊。上帝是神，敬拜伊的人就用神、用真实来敬拜。妇人甲伊讲：“我知弥赛亚要到，伊若到，要用一切的事甲阮讲。弥赛亚翻译就是基督。”耶稣甲伊讲：“我即个甲你讲话的就是。”圣经以上，那要请牧师来正道，因为牧师确诊有用录影的方式来讲道。伊要讲的题目是起初信仰对表面进入亲层的人际关系。金主日，咱用录影的方式来进行讲道。伫过去一礼拜中间，教会有侪兄弟因为较紧包括牧师甲牧师娘也拢有较紧所以无法度参加实体的礼拜只有用录影的方式将讲道片先录好势等候礼拜的时阵再来放送，互大家兄弟
会通来听见讲道。愿上帝特别怜悯教会肢体若是有确诊的拢会通早一日得到医治。也保守在座每一位，若是无确诊的，拢会当得到主的保守互生活的每一天，拢袂去碰到即款的问题直到伫遐烦恼担忧咱即时同心来祈祷。主上帝，阮即时阵要通过你的话语来得到灵命养赐，愿信心进入到伫阮的心内，打开阮的耳孔，互阮会知影你的心意，献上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伫通讯科技发达，伫现代社会中间咱无搁再需要用直接面对面的方式来甲熟悉也是无熟悉的人建立关系。点彩咱也有发现，有真侪人渐渐习惯用文字来甲别人沟通，也是建立关系。所以，只要拥有这个3C 的产品，无论伫什么款的所在，人甲人的中间，拢会通保持通顺，甚至咱也无需要通过见着面、讲着话，是会通用一寡图示也是图片，就会通表达目前个人的情绪也是感受。总是简单用简单的文字，就真正会通表达一个人真正的想法甲感受吗？检测这款方法依然有伊的限制甲不足的部分。以个人的经验来讲，进前我捌因为伫 FB 所留的话语，互看见的人误解我真正要表达的意思，所引起两人中间伫遐唇枪舌战。为着要避免双方的误会愈结愈深，后来我就直接敲电话去甲对方解说，甲伊沟通，才结束这场因为错误的理解这个文字的信息所造成真紧张的关系。有影要真正认捌一个人，并且了解伊心内的想法，绝对毋是单单对伊所写落来的几逝字，也是讲几句话，甚至是几个动作，就家己抓准会通完全了解。伫电影《诱惑》的中间，担任一间教会学校的校长，是一位修女。这位修女因有发现新任的神父，伊的手指甲伤过长，就安尼开始对伊无有好的感觉。后来校长搁较质疑讲，神父有对一个专校的黑人学生动骹动手。虽然最后校长照伊的心愿，将这位神父赶走，但是伊的内心实在是感觉真矛盾。伊知影是因为个人对神父的偏见，才会将神父赶走。而且这除非咱会通愿意用时间甲人建立关系，特别是遐咱无熟悉的人来建立关系，并且甲伊有深入的对话，咱才袂过头用家己的经验来批评论断别人，直到做出错误的判断。伫今经文的内容是咧描写耶稣甲一个未捌见面的撒玛利亚妇人人
伫井边的对话。迄时阵，耶稣甲门徒拄要对犹太去到伫加利利的所在，但是照前后文的记载，因真有可能是拄结束伫耶路撒冷搬过节期的活动。但是，互人感觉真无法度理解的是，耶稣既然是选择一条犹太人拢无愿意也袂会去行的一条路线，就是经过撒玛利亚。拄亲像经文所讲的，犹太人甲撒玛利亚人是无来往的。检测咱会感觉真好奇，为虾米犹太人甲撒玛利亚人是无来往？自从主前722年，北国以色列互亚述帝国灭亡以后，当地的百姓就受亚述王强迫迁徙去到伫外地徛起，也留落来，遮的以色列人差不多拢是宋乡人，因就甲移民进入到伫以色列的外族的人来参杂通婚，也因的后裔就是撒玛利亚人，因甲犹太人互相结冤仇，因为犹太人认为因的血统无纯正，看因做是杂种，所以犹太人想要对耶路撒冷前往加利利，因此的对约旦河的东岸西过去，因袂直接行往撒玛利亚这个所在。既然安尼，经文为虾米会指出耶稣甲伊的学生着经过撒玛利亚？这敢毋是讲？这敢毋是一件讲袂通佫真奇怪的代志？敢讲耶稣毋知影行这条路是袂通的吗？安尼，做伙甲耶稣斗阵行的学生，对耶稣即款的决定，敢讲拢无表达任何的意见。检测咱会通对后来故事的发展知影，耶稣是挑故意选择要行这条路，因为早就一定暗算，要甲苏家城内面的一位富人人来见面。迄时阵拄是日中昼的时间，耶稣甲门徒因为行路夜深，就来到伫雅各井的边坐伫休困。也学生去到伫城内买物件食。即时阵拄好有一个撒玛利亚妇人人出来抢水，所以耶稣就开喙伊来讨水啉。关系伫日中昼的时间来到伫井边抢水，这是真无世上的代志，因为侪人拢是利用透早还是尾暗仔的时间，才来到伫井边抢水。无人会选择伫日中昼的时阵出来抢水，除非这个人是为着要闪避人群，免得互因讲长讲短。对后来撒玛利亚妇人人甲耶稣的讲话中间，咱会通知影，这位妇人人的私生活确实是真混乱。耶稣有指出，伊捌有5摆的婚姻，又搁较指明，现在甲伊做伙住的，毋是伊的丈夫。犹太人认为，一个妇人人会通离婚2摆。也就是讲，伊上加是结婚3摆。若是撒玛利亚人也有同款的标准，这个妇人人的生活就是真正无道德。
即款混乱的男女关系，确实是互这妇人人不得不利用透中昼的时间，才出来抢水，免得伊互众人用奇怪的眼光来甲伊讲长讲短。当时耶稣并无因为这项代志来甲妇人人责备，还是挑故意甲伊闪避，免得互人看见伊甲一个无清气的人有近距离的接触。耶稣知影这妇人人内在的性命有真大的问题，除非有人会通接纳伊、理解伊、甲伊讲话，伊破碎的性命才有可能得到医治、得到完全。那无，伊永远无得到恢复。所以耶稣真有耐心，对表面的来甲伊接触。讲话，一直到伫真深沉，甲伊分享有关活命的水泉，这个真重要的议题。因为人主来是要追找、佮拯救失落的人。刚才耶稣的话去望到撒玛利亚人，这个妇人人。上无爱去谈论性命的议题，所以伊赶紧就将迄个焦点转移到伫关系犹太人甲撒玛利亚人对敬拜上帝的场所即款的争论顶面。当时耶稣有指出，真正敬拜上帝的态度，并毋是仪式，还是地点的问题，是内在性命是毋是互上帝的神感动，并且伫面对真理的时阵，会通看见家己的罪性，煞伫上帝的面前，真实来认罪悔改。拄亲像大卫所讲的：“上帝啊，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伫听了耶稣的回应以后，撒玛利亚妇人人感觉阁互耶稣将了一军，所以随时阁将话题刷开。伊认为伫什么时阵伫什么所在敬拜上帝才是对的这项事，并毋是一般的人会通解决，是着爱听候到比赛来临的时阵，才会通真正明白。什么是对，什么是毋对？这时阵，耶稣较是直接来回应伊讲：“我这个在甲你讲话就是，意思是耶稣讲，我就是迄位弥赛亚。”耶稣伫这个所在用“我是 I am” 希腊文讲 “ego eimi” 这款的用词。其实是真严重来亵渎上帝的名，因为无有人敢用会果会米我是来自称，伊家己就是迄位自有应有的全能上帝。总是经过甲耶稣遮尔亲密的对话以后，撒玛利亚妇人人检测已经认定。耶稣就是犹太人所期待的比赛啊，所以伊就将伊的水盘放地，真赶紧走转去到伫城里，众人讲，来去看，这个人将我过去所做一切，拢甲我讲出来，伊检视基督徒，众人就出声去到伫耶稣遐。咱对后来记载会通知影，耶稣伫这个所在加住2日，并且有几若位撒玛利亚人因为听见耶稣所讲的福音真理，所以就相信伊是救世主。了兄弟，咱真恶直想象，原本甲犹太人无有任何交往的撒玛利亚人，因为耶稣
故意安排，就是拄则所讲的，就爱经过，煞互侪撒玛利亚人有机会会通听见福音，甚至最后有一部分的人，因为相信耶稣就是弥赛亚，来得到救。其实，伫撒玛利亚人传统的观念中间，因为因干那信任摩西五经，所以对弥赛亚的代志所知影是有限。因为侪毋是简单记载伫摩西五经的中间，因称弥赛亚是他何别的身份。不过是一位伟大的教师。检测咱伫读福音书的中间会发现，耶稣伫甲一般特定的人，就是祭司、法利赛人甲经学士在对话互动的时阵，拢是真严厉的口气来甲因责备，因为因无尽一个信仰教导者的责任。总是当耶稣伫面对另外一款人的时阵，就是社会边缘的人时阵，伊却是冇怜悯、温柔、慈悲来体贴因的软弱，并且愿意用时间来甲因陪伴，听因讲话，了解因的需要，也最后搁较会通满足因心内的渴望。其实伫人际关系互动中间，咱应该学习耶稣伫咧面对社会边缘人即款的态度甲做法，也毋是大声用本位主义，也是价值观来彼此批评，也是论断。但是咱无都否认，有一寡人真正无容易甲因会通来对话，因有可能是所谓的据点王，讲无两句话。咱就无度继续甲伊讲落去。有一寡人是真敖讲一寡场面话，也是讲一寡543的话。咱甲伊开讲半工，咱还毋知影到底伊所讲的是真的，还是在碰风。有影人际关系要对表面的进入到伫深层。绝对毋是伫1日、2日就会通看见成果，是着爱开费侪的精神、时间，甚至爱开费金钱来去做。伫过去咧从事青少年事工的时阵，有侪家长对家己囡仔，既然会通遮尔听教会辅导的话，拢感觉真戆硬。因为因甲囡仔伫厝内真少有互动，搁较毋免讲，哪有可能望囡仔会通听因的话？坦白讲，伊毋是教会辅导有啥物款的特异功能，也是比父母有搁较大的权柄。毕竟伫信仰原则下面，父母才是对儿女真正拥有管教权的人。那呢，检测有人想要问，为什么教会的辅导比较会通得到青少年的认同？原因无其他的，就是因为因愿意开时间来陪伴伫青少年的身躯边，陪伴因做伙哭。做伙笑，做伙学习，做伙佚佗，做伙经历生命上孤单的时阵，亲像安尼，伫教会中间，各位兄弟也拢着掠陪伴，做甲同信的人建立人际关系的基础，用听。互彼此会通对表面的进入到伫搁较深沉的关系。
咱咧教会对6月份开始，伫礼拜后有举办小组分享的时间。大家除了会通针对迄天的信息来做出回应，会通分享彼此代祷的事项。通过同心祈祷，成就了保罗所讲的：一个肢体受苦，所有肢体同齐受苦；一个肢体得到阳光，所有的肢体就同齐快乐。这款的团结生活，咱着心灵伫拄开始要伫小组内底讲出家己真私密的代志，也是讲出真个人的代志，真正无简单。因为咱拢无望遮错外扬。咱既然称做是信仰的团体，就是相信咱伫小组中间所分享的内容，一定会得到保守秘密。因为真可惜，过去捌听过一寡小组的教会，因有的小组内底的人并无保守秘密，因无即款的现实，因总是真意爱将别人的代志去甲人讲，世界去报用，直到失去小组原本就应该彼此信任即款的功能。因此，咱会通小可用一段时间来检验家己。咱对于家己身躯边，就是咱的前后左右的兄弟姊妹，咱对因的熟悉是简单停留伫表面值，还是伫深入的阶段？但是咱已经是教会的资深的会友。也就是老屁股啊！为什么也无多清楚咱身躯边的兄弟因家庭的状况，甚至咱连个名也叫袂出来？到底咱来到伫教会，只是一个过客这款的身份，还是咱真正愿意全然委身、全心投入，将间道教会看做是咱属灵的家庭？因为这咱总是会用属灵的大家庭来形容教会，总是会用兄弟姊妹来形容教会内面的基督徒。总是咱是不是真正有认同这个家庭？是不是有熟悉家庭中间每一位成员？若是咱答案是否定的，也就是讲，咱就有可能来教会是用问导游的心态，咱甲兄弟姊妹不过是点头的交往。若是安尼，我要甲咱兄弟讲，无要紧，因为这拄是咱搁再学习认同咱的教会，熟悉咱的肢体，是真好的机会。对今经文中间，耶稣挑故意安排，就要经过撒玛利亚，并且来甲撒玛利亚的人来见面。咱知影，人际关系有时阵就是必须要通过主动、故意，也就是勉强家己去付出行动，才会通扣我彼此中间的距离。若无人甲人中间会永远无法度对真这个功夫的表面进入到伫灵魂深沉的所在的关系内面。因此有时阵咱会感觉家己是用烧面去误人冷的尻川，拢是不要紧，因为建立关系本来就是由浅到伫深，对青分到伫熟悉。耶稣也毋是每一摆拢受到人的欢迎。我相信，当咱拢愿意用耶稣基督的疼、诚心来甲人建立关系的时阵，因一定会渐渐感受到咱的温暖，
咱的关怀。接续，因就愿意拍开因的心来甲咱分享，也咱也会愿意用时间来陪伴因，行过人生的欢喜、受气、哀伤、甲快乐的每一个时刻。这款革命的情感，好像像一条锁链，将彼此的关系来锁掉掉。因为咱已经变成做是一个生命的共同体啊！请咱同心来祈祷。主啊，所感谢你，因为你听阮，将阮对罪恶的中间救赎出来，互阮会通重新转来到伫上帝这个大家庭的中间。主，你互阮伫教会内面行做兄弟姊妹，阮彼此来建立关系。主，你爱阮因疼，互相来款待；你也爱阮会通知影彼此的需要，并且愿意付出阮一切的帮衬。主，阮知影人甲人中间的关系要有好的建立。毋是3天2天就会通建立起来，除非阮愿意用时间来甲人建立关系，阮真正愿意用心去听每一个人因心内的话，并且也愿意替因的需要来代祷。搁较要紧的是，阮要用主的听来互相鼓励。扶持，互阮的关系就伫即款的方式渐渐建立起来。主，阮特别恳求你，帮助阮所有兄弟姊妹，当阮每一摆来到伫干道教会的时阵，阮毋是一个过客，阮是真正听即个教会。也听这教会的每一位兄弟姊妹，所以阮愿意用搁较侪时间来建立关系。阮愿意来了解每一个人的需要，阮也愿意付出行动来关心替这的兄弟代祷。自通过阮6月份开始，伫礼拜后小组，阮也个人看见。你互兄弟姊妹的关系搁较烧热，搁较有好的连结。我望通过阮伫每一个主日礼拜后，阮彼此的分享，阮会通有搁较好关系的建立。同时，也会通通过阮伫彼此代祷的过程中间，阮搁较体贴着阮。彼此的暖络，同时也求上帝你的神来坚固阮每一个人的需要，互阮因为即款的团结关系，阮的教会就会通愈来愈同心合意，行伫上帝伊所喜爱的方向。阮为着今日伫即个所在的分享，甲领受献上感谢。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是来唱圣诗，圣诗第544首，圣诗544首。将听团，主日后的学生，圣诗544首，主日后的学生，着做光的灯，阳光上帝圣名，趁伊教时行，也有侪囡仔袂捌主的名，着用好话招呼，带行天路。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
的生命，但伊甲是也有最最囡仔，要目睭的命，着幸福的歌，我行的路，自己苦的脚水，着有好的命，都要也着相信，大方着地根，无论所做工人，也跟着天命，当日记到日时，对之不离。遮济，你是要奉献，正消费了哈，费就好，哎，加油做好。请大家起立，咱来吟奉献的诗。遮济，咱即时来看咱周报第3面关渡家信，咱一些讯息哈。下晡点半，石牌教会有举行台北中会21世纪教会法定研讨会分区的研讨会哈。请报名的中职咱就来出席参加吼，较忝一寡哈，但是咱就来去哈。过来，咱社区生活学院吼，大家注意吼。牧师特别有讲吼，伊有前一礼拜吼，所以毋是9月6号啦吼，是9月13号吼，上午9点半开始上课，欢迎影这踊跃来参加吼。所以是后礼拜吼，后礼拜拜三查经祈祷会，查经咱郭牧师会主理，祈祷会是我本人来主理。欢迎兄弟踊跃来出席参加，互咱同齐用祈祷来起造教会。咱的牧师夫妇吼，伊伫9月7到21是年度的休假。期间若有重要的代志，咱就来咱的小会的长老来联络。过来后礼拜是北区大专事工奉献主日，请兄弟准备心。来为着伊来为这个事工来奉献甲祈祷。过来咱教会吼有要伫10月23号要来邀个礼拜要来去咱桃园复兴乡的三民教会来举办。每一个人因为伊的车主有参加保险所以一个人是300块的费用。咱就对今日开始就会当来报名咱对美燕姐来报名缴费。报名咱毋是后礼拜啦咱就是即个月啦咱个也到即个月大家量早啦量早，互准备的人会当较好准备所以咱量早来报名。详细的这行程咱就来参考咱周报第5面还有一个咱野外礼拜的行程。过来这我嘛足报告一个教界消息就是咱最长长老的查某囝甲囝婿伊伫客家宣教中会新武教会伫今仔日下晡3点有要举行
伊的这个就任主任牧师、关怀牧师的受职感恩礼拜，才来为着这来祈祷，因的服侍，因的服侍有更较水的脚者，伫这个圣湖教会。过来后礼拜的诗会是世雄执事苏琴美芳长老应该都会来的啦台语是春代诗会是秀书执事甲嘉惠执事以下咱家己看奉献的部分，咱嘛咱家己来看若有啥物出入订单免客气来用咱的财务部的同工来反映。以上，这项长老讲有要补充无好，咱今就来袂记读金句啦，咱报一个金句来读一下金句咱来读金句。咱来看咱的周报后壁面咱台语共款要读2遍，华语要读1遍咱台语来三甲来。恁已经对顺探真理来接近家己。有纯真的手足之情，就着用清气的心对身体热切相听。彼得前书1章22节，一摆恁已经对顺探真理来洁净家己，有纯真的手足之情，就着用清气的心对身体热切相听。彼得前书1章22节，华语你们既因顺从真理，洁净了自己的心，以致爱弟兄没有虚假，就当从心里彼此切实相爱。彼得前书1章22节。好，过来是咱公道的部分，请全场长老来主持。咱即礼拜要祈祷，要为着即个家庭祈祷，就是咱的教授甲老教授因两位拢是伫个义大伫遐咧教册即嘛即段时间因为暑假所以因一般暑假假期拢是会转去加拿大遐迄只是带学生去旅游演奏所以因相款所以因还袂转来。不过咱嘛是为即个家庭无论是因出外的即个交通平安，或者是因担任教职来为因祈祷。搁第二项咱嘛要请咱兄姐为着即次的风台即个名真特殊叫做轩然诺即个风台所带来是充足的雨水互咱台湾即个无受到真大的伤害，但是所带来是会当解决咱目前咱即个欠水的困扰。第三咱因为最近COVID-19 疫情搁举起来所以已经开学咱求上帝保守咱所有的学生因伫学校因为是团体生活所以比较会接触较侪求上帝保守咱嘛为着咱教会最近有几个家庭有较紧特别咱的牧师娘咱的玉卿长老甲咱的水爷搁在治理等等搁幼警咱为着这个家庭来祈祷求上帝保守，互因会当紧紧恢复健康所以咱即时咱起立为着这几项的事来祈祷。全年做到即时愿也要
全能的主，但即时阮要恳求你也甲阮教授甲老教授同在互因无论伫即个时阵有出外，主求你也保守，互因会当旅途平安。相时求拜上帝也赐互因气力，会当伫因伫艺术大学的教职会当做真好的教育伫遮的青年学生的中间。但即时阮嘛要为着即次的风台仙南路即个状况来求主来带领。拜上帝，阮感谢你因为即个风台是非常强烈的风台，确实伊所带来互阮台湾的是阮即嘛所同介需要的，也就是遮的雨水。主，阮感谢你，因为这是你上介好的安排。检采因为即个有暴风所以造成阮部分的所在有拄着伤害。主，但求你也保守，或者的伤害所在会当紧紧来得到恢复。那COVID-19 的疫情也伫最近这段时间有比较搁较压起来。主，但阮也恳求你，特别即摆已经开学的时间，主求你保守。阮遮的学生，无论是对幼稚园开始、小学、中学到大学，主拢求你保守，互因伫个日常的生活中间拢会当注意遮的防范的规范，会当互因免伫拄着传染。但即时阮嘛要为着阮主来最近较紧阮的牧者，阮的牧师娘以及阮几位兄弟姊妹，主拢求你保守，互因会当紧紧恢复健康。但阮将这个摆在伫你的面前，求你保守带领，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好，请坐。最后来吟祝福的诗歌，圣诗第396首，圣诗396里，请大家起立，咱来吟祝福的诗。大美的社会各自时候，好个心中想开了，那个天气开复杂，我一个对主卡宝，对主卡宝，对主卡宝，经过的空呀出错了，严格的版本。对着心啊，总个的心机没呀，经历的宝贝实现，是个贵族最坚强，最最坚强，最最坚强，我人打起这个。多少年我那个字，我的信心救主帮咱，那个那在我无限，恩典无限，恩典无限，不等充满同世间。咱一碟同心来领受上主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门。阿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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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利路亚。阿
请坐灭道3000安避讳。